招呼喽，嗨！你是否在为剪纸而苦恼呢？那今天我带来了一篇关于剪纸的最新研究，也许给你的剪纸计划提供了一个新的思路。那今天的视频可能有一些长，但是我希望以更专业和更详细的内容让大家了解科研工作者如何进行研究的，也希望大家更详细的去了解营养学的前因后果。那这是一篇来自中国华中科技大学发表的最新研究，这项研究揭示了两个独特饮食方式在减脂方面的惊人效果。那让我们具体来了解一下这项研究的内容。那这项引人注目的研究招募了96位超重或肥胖的成年人，它随机分为了4组，那每一组采用了不同的饮食干预方式。首先，第一组叫做对照组，每天减少25%的热量摄入，作为一个基准线的对比。那第二组是健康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在热量限制的基础上，将碳水化合物比例降低了30%，并注重高质量碳水化合物、植物蛋白和不饱和脂肪的摄入。那第三组是限时进食组，就是每天将进食时间限定在10小时内，剩余的时间呢只能喝水和无热量的饮品。那最后一组是第四组，是健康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和限时进食组结合以上两种方式进行了一个双重的干预。那整个干预期呢为12组，那随后又进行了一个28周的随访，以观察长期的效果。那么那研究的结果又是什么样的呢？首先是体重的变化，所有参与者的12周内平均减重3.53公斤，约5%的体重，相比单纯的热量限制，健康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和限时进食组都展示了更显著的减重效果。而更为惊人的是，两组结合起来的方式，就是第四组，它的效果更为惊人。那接下来是体脂的变化，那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呢，在降低体脂方面表现尤为出色，那平均减脂3.37公斤，明显优于减少热量对照组2.44公斤。但也需要注意的地方是肌肉的变化，限时进食组在降低体脂的同时，伴随着一定程度的肌肉减少，平均减少了0.58公斤，而单纯热量限制组的肌肉减少较少，也就是低碳水仅0.09公斤。那最有趣的是肠道微生物组的变化，两组饮食干预都显著改变了肠道菌群的构成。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呢，养殖了肠道菌群的氨基酸生成合成的功能，而限时进食组呢，则增加了有益的短链脂肪酸生成菌的丰度。这意味着不同的饮食方式不仅影响着体重和体脂，还深刻影响着我们的肠道健康。所以啊，我们减肥的时候不能只考虑短暂的一个成果，我们更多考虑一个身体的整体的健康。那在28周的随访期间，虽然部分参与者的体重有所反弹，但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的减脂效果依然稳固，相较于基线仍降低了0.85公斤。同时，健康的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对肠道微生物的功能的积极影响也得以了持续，这说明健康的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组在长期维持减脂效果方面具有显著的优势。总的来说，这项新的研究表明了在控制热量摄入的基础上，健康的低碳水化合物饮食和限时进食不仅能够带来更显著的减重的效果，还能深刻影响到肠道微生物的健康。其中呢，健康的低碳水化合物饮食的减脂效果在干预结束后依然保持良好，那这为超重啊和肥胖的人群的饮食干预提供了全新的思路和方法。那你有没有新的思路呢？那么关于减脂的饮食策略呢还有很多，比如高蛋白质饮食，增加蛋白质的摄入，维持肌肉质量，提高新陈代谢，减少食欲。那间歇性进食是在规定的时间段内进食，让身体进入一个燃脂的模式。健康低脂饮食是减少饱和脂肪酸，增加纤维和植物性食物，减少热量，改善心血管的健康。还有我们常说的地中海饮食是富含水果、蔬菜、鱼类、橄榄油等，帮助减少内脏的脂肪。那你是不是已经听得云里雾里，如此多的饮食策略？那其实这些策略都各有千秋，那适合不同的需求和体质，那选择适合自己的方法，并结合运动和健康的生活方式，效果才会更佳。所以你希望了解哪些饮食模式呢？请在评论区留言。